今天我们来学习华文第10单元欢乐时光。这是一个金色的奖杯，颜色是金色，金色。这是一个银色的奖杯，银色，银色。这是工具，工具。这是小船，小船。同学们，我们来读一读这篇课文。1. 造小船。金沙滩，银沙滩，我在沙滩造小船。工具呀，很简单，就是一双小脚板。我走走，你看看，身后小船一串串。金沙滩，银沙滩。金沙滩就是指像这样金色的沙滩，银沙滩就是指像这样银色的沙滩。我在沙滩造小船。要怎样造小船呢？工具呀，很简单，我们用很简单的工具来造小船，就是一双小脚板，就是用脚板来造小船。我走走，你看看，身后小船一串串。身后小船一串串，这里的小船指的是一串串的脚印。一串串的脚印看起来就像小船一样，所以身后小船一串串。同学们，我们再来读一遍这篇课文。1. 造小船。金沙滩，银沙滩，我在沙滩造小船。工具呀，很简单，就是一双小脚板。我走走，你看看，身后小船一串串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撇、捺、横、横、竖、点、撇、横、金。金，金的部首是整个字，金部，笔画有8画。金的构词有金色、金色、黄金、黄金，这个就是黄金。我们来看金的例句。早晨，金色的阳光洒满大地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点、点、提、竖、点、点、撇、沙。沙，沙的部首是3点水，我们也可以叫它水部。沙的笔画有7画。沙的构词有沙子、沙子、泥沙、泥沙、沙发、沙发、沙堡、沙堡。我们来看例句。孩童们在海滩上堆沙堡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点、
点提横撇点撇竖点横横横竖横滩滩的部首也是3点水，我们也叫它水部。滩的笔画有13画。滩的构词有沙滩、沙滩、海滩、海滩。我们来看例句：我们坐在海滩上看浪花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撇横横横竖提横折横横竖提撇捺银银的部首是旁边这个部分，我们叫它金字旁，也可以叫它金部。银的部首是11画。银的构词有银子，银子就是以前古代人用的钱，叫做银子。银子，银行，银行，银色，银色。我们来看例句：月光像灯泡，照得大地一片银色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撇撇横折钩点横点撇横折弯竖横折横船船的部首是旁边的这个部分，我们称它为舟部。舟部。船的笔画有11画。船的构词有小船、小船、轮船、轮船。轮船就是很大艘的这种船，叫做轮船。我们来看例句：湖边停靠着2只小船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横竖横弓弓的部首是整个字弓部，笔画有3画。弓的构词有做工、做工、工人、工人、工作、工作、工厂、工厂。我们来看例句：勤劳的蜜蜂在花丛中忙碌的工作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竖横折横横横横撇点锯句的部首是下面的8字底，我们也可以叫它8部。句的笔画有8画。句的构词有工具、工具、文具、文具、玩具、玩具。我们来看例句：我们用清洁工具来进行大扫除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
竖，横折，横，横，撇折，竖钩，撇，压。压，压，压的部首是口部，压的笔画有7画。这个压字呢，它是一个语助词所以我们来看它的例句。呀，下大雨了，请跟着一起疏空。撇，横，点，撇，横，点，点，竖，横折钩，竖，横折，横，横，剪。剪，剪的部首是上面这个部分，我们称它为竹字头，也可以叫它为竹部。竹部，剪字的笔画有13画，剪的构词有简单、简单、简短、简短。我们来看例句。这份练习很简单，大家都答对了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点，撇，竖，横折，横，横，横，竖，单。单，单的部首是上面的倒反的8字头，我们也叫它8部。单的笔画有8画，单的构词有单人、单人、床单、床单、名单、名单。我们来看例句。老师用学生的名单点名，请跟着一起疏空。横，竖，撇，点，撇，撇，横撇，捺，板。板，板的部首是木字旁，我们也可以叫它木部。板的笔画呢有8画，板的构词有木板、木板、脚板、脚板。我们来看例句。小孩子们光着脚板在海滩上奔跑，请跟着一起疏空。撇，横，横，撇，竖，横折，横，横，横，看。看，看的部首是木部，就是这个部分木部，笔画呢有9画。看的构词有看见、看见、观看、观看。我们来看例句。我们一家人坐在沙发上观看电视节目，请跟着一起疏空。撇，竖，横折钩，横，横，横，撇，身。身，身的部首是整个字身部，身的笔画有7画，身的构词有身体、身体、
身后，身后。我们来看例句：丽丽站在妈妈身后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撇，撇，横，竖，横折，横，后，后，后的部首是下面的这个口部。后的笔画有6画。后的构词有后面、后面、后来、后来、之后、之后。我们来看例句：晚饭后，爷爷和奶奶在公园里散步。请跟着一起疏空。竖，横折，横，竖，横折，横，竖，串，串，串的部首是中间的这个竖竖，我们称它为竖部。笔画有7画。串的构词有串烧、串烧，或者是用在量词，好像一串串一串香蕉。我们来看例句：一串串的串烧看起来十分美味。接下来我们来学习形近字。金，金色、金子、黄金。全，全部、全家、完全。这里要注意的是，有加了2点的，这个才叫做金。少了这2点的呢，我们就称它为全。串，串烧，一串香蕉。中，中间，心中，中文。具，家具，工具，文具。真，真心，认真，真假。滩，沙滩，海滩。难，困难，难题。有3点水的我们读作滩，没有了3点水我们读作难。沙，沙堡，泥沙，沙土。吵，吵闹，争吵，吵架。少，多少，少许，减少。接着我们来认识多音多义字。看，这个字有2种读音，第一种读作看，看见，看到，观看。另外一种读作看，看，看门，看护，看守。最后我们来认读刚刚学过的字。金，金，沙，沙。
滩，滩，营，营，船，船，弓，弓，锯，锯，鸭，鸭，剪，剪，担，担，板，板，看，看，山，山，后，后，串，串。造小船，这是刘玉贤老师给你写的。造小船。金沙滩，银沙滩。